好，申论的时候就严肃一点好了。首先，第一个达成一点共识，我们一开始就说成，今天如果所有的文明都包括物质跟精神两方面的话，单看一方面是不够的。因为举个例子好了 ，y 等于 x1加上 x2。你如果只是说 x1变大的话，不能够代表 y 最后这个值会变大或变小，因为还有另外一个 x2的因素在。一样的道理，物质这样一个文明，光是看它的话根本不够，我们要总体来看才能比较。如果一者模糊或者不清的话，不能代表。第二点，我们再来看好了，对方的核心逻辑告诉我们是一个基础的概念。什么叫做基础概念？他们说，如果没有物质达到一定的基础的话，就像一个台阶没有的话，我走不到上层去。但问题就来了。如果告诉我基础既为能代表的话，那我们知道了，精神文明还有个基础，就必须得要有个政府在。没有政府的话，一个国家就一团乱，没有精神文明。所以说，我们知道了，有政府代表了它有精神文明很高，或者说它的文明程度很高，可以吗？如果用基础基论证代表的话，似乎你方逻辑是有点不太对的。我方今天从来没有否认过你方的可能这个物质的基础或者是精神文明之间的必然性，即使是必然性，我方也能承认。可问题在于，即使有必然性，跟能够代表之间也是不同的概念。你方要解释的是代表，而并非前面所说的基础或者是什么。其次，我们再看，你方举出了很多例子，我方都承认，其实，但你方的例子是没有意义的。光是举出例子是没有意义的。为什么这么讲？因为当一个结果是豁然的时候，再多的例子都不能证明它代表什么。假如说今天我带把伞出去。我告诉你看，这一天带出伞去，我是因为有下雨；第二天带出伞去，因为它是有下雨；第三天还是有下雨。但你方不能够说，因此带伞就必然代表着外面下雨。为什么？因为我有可能我是一个不能晒太阳，告诉大家我过敏，所以我必须要每天戴着帽子，可能有时候戴着伞去防太阳。一样的道理，当结果豁然的时候，您方的这个最后的代表其实也是得证不出来的。就好像您方告诉我们，澳洲的现在的经济发展很好，我方也承认。但我们想一下。澳洲的文明跟我们说到，比如像古希腊的文明比起来的时候，似乎有点微不足道吧？从文明程度的角度来讲，古希腊的先贤至今，我们仍然在不断的参研他们的那些文明的成果，他们所给我们的一些城邦的一些概念也好，或者哲学上面的思想也好，都是我们现在在参研的。但想想澳洲这样一个经济那么好的地方，每天吃得好、喝得好、过得安逸的环境。给我们的文明究竟是不是必然带来了，就像比古希腊更好的？不是吧？我们只是想告诉你，真的两者之间的关系不是必然的关系，其结果是有豁然性的。就好像我们为什么会说衣食足可能知荣辱，也可能会有私淫欲。我方不是说政府为私淫欲了，但我们只是想告诉大家什么？政府或者说一个国家而言的话，经济好，的确有可能大家奋发向上，也有可能我们迷失在这种匆忙当中，我们迷失在金钱当中，我们可能迷失在经济发展当中，都有可能。所以我们今天告诉大家的一个核心观念是什么？很简单，其实今天的物质基础也好，经济发展也好，是一个土壤，我方承认是土壤，但是问题究竟它结出怎样的花，结出怎样的果？民方不敢保证，我方也不敢保证。关键要看的是什么？我们人是怎么去做的，政府是怎么去做的，国家是怎么去做的。在土壤上可能结出善之花，有可能结出恶之花。在土壤上面，究竟我们应该怎么做？我要告诉你，很简单，我们要做的是什么？在有了这样的土壤之下，我们要的是保持本来的本心，去思考人生的意义到底是什么？我们究竟为什么要？我们究竟人可能说，我们人的终极目标是什么？不断的贯彻我们那些人类的终极的这些价值也好，意义也好，这些可能才是我们人类精神文明能够上升的一个重要的条件。如果人的参与是不足够的话，光是有经济建设是不够的，经济发展是不够的。所以您方今天充其量论证的是一个土壤的作用，但是结出怎样的花、怎样的果，还要看我们其他人。但是当您方不确定其他任何条件，光看土壤本身，您方又为什么能告诉我，有土壤代表着它能够结出善良的果实呢？谢谢。请正方二辩上台质询。走的是我的事情。喂，你好，你好。喂。谢谢主席，谢谢对方辩论。你好，你好。就是在您刚才的论述中，我听到了一些，但是我们可能会有些疑惑的问题。好，没问题。我们再确认，就是对方认为说我方的论述中
我们只是把物质文明看作了一个基础。对，你们也告诉我们也就是基础说，对啊，我们说是基础嘛。那这个基础是物质文明要完成，然后才能开始发展精神文明嘛？哦，没问题，也有可能会有。我问您，不是有没有问题？没问题。您觉得是不是物质文明要完成啊？其实不能说物质文明没有完不完成这样的说法，完不成，就它总是会有一个往上走的过程。物质文明没有完不完成，只是告诉你，就比如说是经济发展，物质文明建设会有到终点吗？你觉得物质文明建设有终点吗？钱总不嫌多吧？对，钱总不嫌多，它总是会涨。OK，第二点，那就是说，您方认为精神文明建设，既然是基础，是不是基础要打好，才能够开始做精神文明建设？我们不说到顶，没有说到顶，就只要打好这个土要好。不太对，因为有可能这样的经济建设会让我们文明上一层，也有可能让我们下一层，都有可能。就是说明说，您方认为物质文明跟精神文明两件事完全不相干。没有，很相干，但关键在于不能代表，因为结果或然。还没说经济发展，不要急。我能举个例子吗？不，就物质文明跟精神文明。我能举个例子吗 ？Y 等于 x1加上 x2。这样的例子。等一下，待会儿数学的事情，我待会儿也想问。我相信在座的统计学博士也很好奇我的数学equation。OK， 那讲到 y 跟 x1、x2就是这个问题。好。x1的系数是正。没问题。x2系数也是正。可以，但 x1、x2 说 x1 如果把 x 在物质 ，x2 在精神。我还有另一种代法。假如说今天最后的文明程度是 y，x1 是它的，比如说是它的基础。OK。但问题在于你不知道 x2是什么的时候，它有可能往上走，有可能往下走，不能代表。现在问题就到这儿了。y 它不能代表 x2 有取值区间吗？取值区间的话，告诉你这就是很可怕的地方了。好了，非常可怕。它的选择性很多，取值区间的话可能是一个离散的状态。这件事已经变得非常可怕了，不想再往下讲。没问题。我们可以顺序讲。那为什么这件事变得很可怕？是因为 x1 跟 x2在您方的论述中，它是满天飞的事情。不是。但是我们要重新来确认大家豁然性而已。豁然性。好，待会儿再说。第二点，就您方刚才一直在论述说，您带伞了，代表会下雨。不能是吧？对于我来说，真不能代表，真不能代表。对，怕太阳。对。那您又说衣食足可能会四淫欲，也会讲理吗？有可能啦，像我方二辩的话就比较知荣辱一点，在座的某位的可能就就是说，您方认为说我们不能够从您方任意一位辩手的生活条件上来看您方的任意一位辩手文明程度，是吗？不是我的意思说，不能光从他的经济程度来考虑这样一个国家的到底文明程度怎么样，要多方考虑。说一个人为什么会变成国家？那好，就从人好了。OK， 你光看他有没有钱，你不知道他到底是一个土豪还是一个贵族一样的道理。好，现在问题就在这里。好，那一个国家，我想问，一个人赚钱是为了自己过得好？那一个国家赚钱是为了什么呢？国家能够更富强，钱赚了多种，钱多种。对，就要让国家过得好。对他们有可能因此就忽视了精神的建设。就是只是让您过得好啊，我还没说那么多。没有，我也没说太多了。OK， 那既然要让您过得好的话，不仅要让您有饭吃，也不能让您过得太无聊，不然哪天你就自杀了。所以说嘛，我们沉溺于网络游戏，但跟精神建设有关吗？所以说，就让你过得没，我就问，国家发展经济不仅仅只是让您吃饱，还得让您过得好，过得开心。对，但跟精神建设不是一个概念。台上辩士停止发言。